小佳悦，快来看蜘蛛抓虫子呢！小佳悦，快来！小佳悦，快来看，快来看，快来看！不走，不是走，快来，快来！这儿！ Oh my god！ 出来，把门关上，蚊子进来，快来！爸爸在帮你录呢。关门，关门。Is that a beetle? Yeah, beetle. Oh wow! 爸爸一开始看着 beetle 在跑，我还说抓给鸡呢。一看，哎，不对，旁边有个蜘蛛，我就知道它可能 in trouble 了。R.I.P. beetle. 嗯哼。他在干嘛呢？他在咬它吗？ Yeah. 掰它会。啊，靠的。There's a moth caught in the spider web too, I think. 嗯哼。那什么？这是什么虫？就是给鸡吃的那个虫。哦。啊，这么小的蜘蛛不怕它也，你看。哦，干嘛还拖走它呀？给拉上去了，你看。这个蜘蛛真厉害。Now it's time to eat it. 看清吗？看得清吗 I caught a frog today. 抓了一个青蛙，你还是吗？哎呦， yeah. 这个鼻子好像已经不动了，是被它麻醉了吗？很明显了。小心有蚊子啊！你鼻子还在动，还在动。还在动。然后外公外婆看没看过啊？爸爸是头一次看到蜘蛛来打虫子哎。我也是头一次看到了。嗯，外公外婆要不要看？你去问。外婆，这有个蜘蛛在和虫子打架呢，在和蜘蛛和甲虫打架呢。甲虫在和甲虫打架。甲虫。哇，爸爸头一次见。我也是。哎，你不要那门，外婆过来我再开门。还没死。不开了，钻进来了。你要不要看？啊？你要不要看？这。哦，他都是结网呀。